在2019年1月，影视飓风发布过一期20万粉丝的频道能赚多少钱的视频。当时这个片子很火，因为很多朋友第一次看到 UP 主这个职业的营收情况。在当时，我们1年的毛利是65万元，勉强养活6位团队伙伴，1年只能接5到6个上单。而如今，整整5年已经过去了，我们频道已经有了700多万粉丝，员工数量达到了115人，全年 B 站商单达到了上百期。所以说我们团队仍然会通过电视广告还有直播来进行盈利，但是 UP 主商单的营收占比这几年在不断的上升，这是一个时代的浪潮，甲方的预算都跑到流媒体平台去了。判定我们频道商单的方式其实很简单，只要我说了一拍即合这个词，那通常就是上单。非常感谢你的支持，让我们能够拍到现在。我希望你能理解的一点就是，商单它其实真的不代表我们不花心思去做内容，我们反而要投入成倍的精力去打造一个含有商业，但是仍然能够让我们自己兴奋，能够让你非常喜爱的内容。可是你会发现，这在一定程度上它是一个不可解的矛盾的事情。一旦商业引入之后 ，UP 主会面对很多的坑，没法纯粹的来做内容。我们自己也翻过很多的车，所以这一次我们想借助我们这么多年的经验，来专门出一期视频，带你来看看到底在 B 站怎么样才能赚到钱，而且是体面的。如果将来你想做 UP 主的话，应该会对你有些帮助。那我们直接开始。首先，我们得了解一下你今天该怎么接单。那在我刚开始做 UP 主的时候，整个自媒体行业还处于一个起步的阶段。那个时候的商单合作博主基本上都是直接和甲方来对接的，这听起来好像非常不错，没有中间商赚差价。但实际上商单的合作是非常混乱的，经常出现甲方中途退单、做完砍价、拖款等各种问题。这对于通常以个人和小团队运作的 UP 主来说，真的就是束手无策。你看这个 UP 主，别看在网上都是生龙活虎的，现实中基本都是 I 人，甲方说啥都只会说到，然后拿捏起来手感非常的好，真的很好欺负。不信你可以试试，你欺负我的话，结果就是无事发生，一拳打在棉花上能给你暖手。那玩笑归玩笑，你要发现解决这些问题，靠 UP 主自身肯定是不行的，要靠平台来介入。所以这时候你会看到 B 站推出了这个叫做花火的平台，它本质上是一个 B 站的 UP 主的商单交易自由市场。你只要作为商家认证之后，就可以入驻，看到平台上各个 UP 主明码标价的报价，看到喜欢合适的博主，你可以直接下单提交需求，而投放、交付、结算这些过程都会由 B 站来进行担保，钱是先交给 B 站， B 站再交给你的，这样双方不会轻易的违约，很大程度上保护了 UP 主的权益，也让甲方能够对比不同博主的报价还有转化率，投放也会更加透明。那平台作为第三者来插足，确实听着是有点奇怪的事情，但是这效果是显著的。在花火平台上线之后，我们公司基本上没有遇到过甲方耍赖或者是拖款的情况，这在过去真的很频繁，所以我个人是支持的，即便 B 站会分走一部分的钱。那在花火平台，自媒体投放现在其实已经非常标准化了，我们整理了一个流程，你可以来看一下。首先，品牌方会发出一个需求，然后通常会有一家代理公司来承接甲方的整体预算，拆解这个需求，选择一些合适的博主，组成一个叫做 campaign 的 UP 主整合推广的方案，就是包含很多 UP 主的整体推广。之后，品牌或者代理会通过 B 站预付款来进行下单，花火平台会迅速通过后台提醒来告知被选定的博主，有人请你恰饭，你恰不恰？博主点了确认之后，你就进入了执行和交付的流程。甲方确认商单完成之后，这钱就会由平台打给 UP 主，就这么简单。那有一点要明白的是，作为博主，你要知道你在和谁说话，这真的非常非常重要。大部分的时候，你其实接触到的人根本就不是甲方，他是代理公司的人。代理承担了甲方的部分角色，他们会帮助甲方来选人以及把控内容，也能帮助甲方来垫款。但是代理，你得知道，他就是代理。代理不等于甲方，你一定需要仔细甄别这个需求到底是甲方给的，还是代理替甲方加的。三方传话如果遇到一个喜欢加戏的代理，会非常容易出现信息差，你一定得仔细甄别。那像内容的大方向、客户权益等内容层面的事情，我个人的建议一定要用一个 PDF 文档的方式发给代理，请他直接转发给客户，千万不要用聊天的方式来沟通，不然会非常容易翻车。但是执行方面的事项，像具体的投放费用、执行节点等等，这些你是可以和代理商量的。当然态度也一定要好好的，代理本身也是有很大权力的。那通常情况之下， B 站的商单有2种，定制或者是植入。定制通常会要贵不少，你需要围绕甲方的产品来产出一个完整的创意。那像这个莱芬扫震电动牙刷，下一代扫震一体技术，全面革新刷牙体验，然后再播很久，这种突然插入的硬广，这种通常叫做植入，价格会便宜一些。
这个是李思维，我想大家也很熟悉了，就是我们公司的商业主管，确实有他，我们的商业化才能够做起来。我有时候看到你在这个客户面前，还有代理面前都非常的嚣张，然后别人一般都是很卑微的作为乙方，你为什么能这么嚣张？嚣张就是说这个，我个人觉得啊，就是从你的角度看是嚣张，但从我的角度看呢，是我在跟人家用心的交流，成为了朋友啊，这种感觉是，那就是稍微这个状态放松一点，也没关系。那有代理在的话，会增加你的工作量吗？我觉得在一定程度上来说，代理对内容生产呢是会有帮助的，因为这沟通的桥梁有的时候确实是需要存在的，好的代理还是很好的。我其实也是个代理了。对，我其实是李思维在公司其实就是个代理的身份，对，他其实会被骂得很惨，就是经常的就是我骂的人，我不骂公司别人，只骂他一个。那客户也不会骂你，他也只会骂我嘛。对，所以你怎么消解压力？所有的事情都是对事不对人的，你只要有这个心态的话，你工作就没有什么事情能真正影响到你。但我有时候就是对你的。好，你小子。那在我们公司，商务会负责刚才提到的对客户还有对代理的流程，在确认甲方的需求之后，他们会把这个需求转给我们公司的内容部，由我们的内容部来组织编导，来构思对应的创意。那通常甲方给你预留的时间确实都不长，所以我们内部通常会有个选题库或者创意库，有合适的选题会直接调出来发给甲方，即便这个点子甲方喜欢，通常我们会一定要求甲方或者代理提供一个明确的邮件或者是消息进行确认，这非常的重要。我们得明白，自媒体的投放，我们不能把甲方当成一个公司来看待，他对面真的也就是一个市场部的打工人，项目翻车的话，他也会原地升天，所以他会很需要安全感。我们得明白这一点，他并不是想作妖，他得知道自己的钱花在了哪儿，能不能获得一个好的传播效果。因此，双方的沟通是做成这个商单的核心。那我们在前期会怎么做呢？我们会提供一个尽可能详细的节目大纲，给出话术参考，还有拍摄的内容，并且用明显的颜色来标注出品牌结合的信息，便于甲方阅读。在执行上，我们的排期表中也会明确标注出和客户确认的几个关键节点，比如说逐字稿、A copy、B copy 以及成片上线的时间，这样甲方对内容和权益都能一目了然，通常对代理的态度也会更好一点，代理对你也会好一点。那会把我们过去的策划案例还有项目排期表的模板放在我们的官网之上，你有需要的话可以去官网下载一下，如果你觉得有用的话，也欢迎给我们1键3连，谢谢你。等到收到确认信息之后，我们才会调动企划部的摄影、剪辑、动效、调色、混音各个岗位的小伙伴们开始干活。如果你是个人 UP 主的话，其实都是你自己来干所有的流程。那逻辑上，你只要按照排期表给甲方交付物料，上线成片，快的话上线当天，甲方就能在平台上确认，并且把结算给你完成掉，很快能够收到这笔款。那当然这是最理想的情况。从我们的观察来看，随着市场变得越来越成熟，甲方也变得越来越精了，他们的要求会很细，对于权益的要求也会更加激进，要求你整个视频都是权益。某种程度上，这会让 UP 主和观众都很难受，和这个需求是相悖的。所以这2年会有个明显的感知，就是做商单感觉好像变得越来越难了。那可能光从我们 UP 主的角度来看，自媒体商单还是比较片面的，我们并不清楚品牌做营销的逻辑，所以这次我们特地请来了一位甲方朋友来聊聊从他们的角度是怎么看自媒体的投放的。来芬现在到底是一个什么体量？我们公司一共是5年，注册到现在是5年，前面2年是做产品研发，后面3年才是开始做销售。那这3年的从成绩上看的话，我们第1年跑了1.3个亿，就21年，第2年呢是15个亿，然后23年是30个亿。明年吧，就24年嘛，我们定的目标其实是60亿，对。然后你们在 B 站每年会投很多钱，对吧？还蛮多的，对。那你能透露一下大概会是在什么量级吗？几千万，进一个小目标吧，对。UP主感谢你。那很多人说来芬就是一家营销的公司，只会打广告，别的什么都没有。那你怎么看待这个观点？其实我们有几个点啊，就是我们产品力本身其实还是很强的。我们无论是从这个产品工业设计，它的这种少挣一体的这种开创性的技术，我觉得我们处处都在创新，我觉得蛮好的。但仍然会留下这个印象啊。我们第一呢，其实投放的渠道是比较集中的。对，都在社媒上，就感觉是营销特别多的一种特质。对，所以因为我们比较集中，导致可能会经常反复的去刷到我们的这个广告，所以这个说句抱歉。对 ，B 站你真的看吗？经常看，真的经常看。对，在国内你想看一些高质量的内容，好像 B 站几乎是唯一选择吧。你看的哪些区？你会看哪些博主？我总的来说我是偏科技区，就数码圈之类的。你看过那些投放内容下面的评论区吗？
我这个是重点看的啊弹幕评论区，因为我就知道，大家是怎么看待我们。比如 B 站上他们会说你这个牙刷很好，但是你的包装和 iPhone 真的很像，你会怎么回应？这个点其实是吐槽，可能真的是排名第一的了。就是我们当时在选这个包装的时候，其实我们的同事给我看材质之前，他们并没有告诉我哪个材质是最好的，或者哪个是苹果也在用的，他没告诉我。然后他只给我桌子上摊了10几种、20几种。然后我看来看去，我认为这个质感是最好的、最细腻的，色彩是最好的。我说我们用这个吧，他说这个是那个苹果他们在用的。你看，那你选来选去，你就变成了这个样子。我之前也提过一句话，我说这叫最优解。所以你们骂吧，我没办法了。对。那来分做的内容最大特点在哪里？我觉得大方向第一个呢，就是把我们的产品的这种呈现方式的质感，我还是需要有要求的。比如说你虽然东西讲得很好，但是你的画面非常的拉垮，我估计我也接受不了，我也很难受。然后第二呢，其实就是整体的这种真实性。如果你是乱吹我们的产品，我觉得也没有用。我觉得你真有些什么缺点是可以讲的。而且我觉得我们也不想回避这个问题，你讲好了，我以后迭代我的产品，第二代我做得更好。所以你们会去，比如说和 UP 主讲，就是你的内容应该拆散，一定要在前面提、后面提、中间提，这样保证整一个内容上面始终有这个露出。还是你们可以允许 UP 主就是到中间直接讲一整段？我觉得是允许的。允许吗？对，因为我觉得每个 UP 主确实他真的内容都不一样，类型多种多样。当然，我们肯定整体很希望肯定靠前嘛，对吧？这不是一个数据叫完播率嘛，对。那我们还是想尽可能靠前，当然是希望的。那你们会在乎这个所谓的 ROI 吗？就你们做投放的时候？哇，这个是非常在意的。所以我们其实公司也有一个底线1:4。那是什么意思？就像你投1块钱，要有4块钱的回报，是这样吗？对，是的。你们投放的博主可能有上千个这么多，对吧？很多。那你们真正对博主的人会有几个？你们公司我们把这个岗位叫做媒介岗，对，那这个岗位实际上把所有平台加在一起吧，可能应该也没有超过20-30人，对，就这么一个，所以相当于他们每个都要对很多很多的博主，对，是的。那这种沟通和协作上面，你觉得会有这种 gap 或者这个信息差，而导致最后投放效果有问题的吗？那每天都在上演。说实在的，我们甚至很多同事都还没有理解到我们产品本质的东西，对。这个也是存在的，所以就是内部都会有这种分歧在。对，是的。你们会就比如特别注重粉丝量吗？我觉得早期的时候我确实在意这个粉丝量，因为这个粉丝量就决定了传播量嘛，对吧？那现在我们会更看重内容质量。就是 UP 主在一个单一品类里面做得非常好，总是会有一定的这个商机或者单一特性上面。对，是的。哪怕粉丝量不是很高，对，但是小赛道作为品牌方，你只要看到你也会愿意投。对，是的，我能打个广告吗？来说。对，就是如果这个你也在 B 站做内容创作的话，有一些好的一些创业想法，或者就你东西拍的也好，或者怎么样都行，然后可以艾特我们来分科技，然后来找我们这个合作。对，所以你看，大家的视角，我觉得还是非常不一样的。甲方一次性可能要面对几百上千个博主，他们需要明确的 ROI 来支撑商业投放的结果，而 UP 主在意的往往是他自身的播放量，还有商单的价格。粉丝在意的是你这个恰饭有没有让你的作品质量下降。我想看好的内容，我不是来看广告的。三方的诉求一定程度上是互斥的。那解法说真的很难，我们自己头疼过很久。目前看来，其实只有一种，就是超级好的内容。但是要产出这种内容其实并不容易。我们内部通常会使用这样一个倒金字塔的模型来拷问我们自己。最基础的是甲方是否满意。让甲方满意真的很简单，只要把甲方的需求全部满足，什么事都说好就可以了，口播全部念上，那自然会完成这个单子。那往上一层是我自身是否热爱这期内容，没有激情的话，这内容是不可能优秀的，烂货。而最上层的是粉丝是否喜爱，这代表了你大众的情绪。观众如果不喜欢，那就是甲方和你一起的自嗨，这没有意义。不管怎么样说有多辛苦，那不好的就是不好的，我们得承认这一点。我们自己也犯过很多次这样的错误，即便内心真的很难受，但是我们不可能说尽力了就是好的。为了尽可能让创意不变成为了这盘醋包了这饺子，偏离各位观众你的预期，我们团队从今年开始尝试另外一种商单的流程，挺有意思的。我们把它叫做创意先行商单，这相当于我们先设定一个创意，再让商务去主动卖单，去不断的找甲方，你喜不喜欢这个点子，你喜不喜欢？如果有一个甲方说，哎，我很喜欢，我们一拍即合，那一定程度上我们有了一些主动权，我们更容易遇到真正认可我们点子、有创作自由度的甲方。那虽然这个模式我们还在尝试和迭代，但到今天，我觉得已经有了一些还算不错的案例。
这是我们商业组的组长俩呀。你平时是怎么获取创意的？我会刷各种的网站 ，YouTube、B 站，或者是各种创意类的灵感的 App。做商单痛苦吗？起初还是很痛苦的。那现在呢？现在已经逐渐在快乐，快乐。哇哦！所以一般想不出创意的时候，你会做什么？商业组有一个传统的行为，就是坐牢。就是你经常会看到我们整个一组人坐在会议室里面，从上午坐到下午，再到晚上大家下班，一直到半夜，我们还一群人就是这个姿势坐在里面。就是我们一般一个人想不出创意的时候，一定会拉上所有人一起在里面想，直到想出来为止。然后创意先行的商单是我们后面开发的这个模式，本质上的优点就是我们先准备好点子，再去匹配商单。做这类内容有什么痛点或者有什么的风险？就是在想创意先行的时候，我们一般想到一个点子就会非常的爽，逐渐把它丰满起来，然后想着想就发现里面插入不了一个商单。然后有这种情况，也有就是想出来以后，甲方也觉得超级棒，说你立刻开始干吧，预付款打来了，然后你发现跑不动。没错，就是没办法落实这个资源，很难搞。那既然做商单，这个会让你受虐的很厉害，你为什么还要留在商业组？虽然商单比较痛苦，但是它钱多。我们可以提各种早就想拍的，但是自己又没法去的地方，没办法拍的创意，然后告诉制片我想要这个，我想要那个，然后制片都会满足你，所以可以拍到很多梦想中的东西。就是预算会高很多，比常规节目。所以商业项目在带来收益的同时，也对我们的制作有了更高的要求。你问我能给更多的内容创作者哪些建议？那我觉得首先要明白的一点就是，努力真的不如赛道的选择。赛道选择直接决定了你的商业机会。拿 B 站来说，最容易接到商单的品类有 3C、车、美妆，还有游戏。这些赛道相对来说收益会更可持续，金额也会高一些。那其他赛道的变现能力可能会弱一点，你在一开始就得明白这一点。当然，如果你自己选择了你想做自己感兴趣的内容，那无可厚非。如果你在营收上遇到困难，那我的建议只能是用你本身专业的技术，寻找一些大众化的选题来拓宽圈层，做出对应的爆款，让甲方能看到你的价值。那你得明白这一点，就是你可以选择做小而美，但是商单很有可能会接不到。这确实是一个有点矛盾的问题。UP 主的内容会和之前产生变化，为了扩大商单的营收。但是，怎么说呢？我的观点就是，这事情真的很矛盾。活下来真的比什么都重要。真正有情怀、热爱为观众创造前所未有内容的博主，我觉得真的不应该惨淡收场。活下来，然后再继续为大家做好的内容，或许是一个更好的选择。那当然，今天我们讨论的商单只是博主营收的手段之一，还有别的很多方式能够帮助博主生存下去。我们自身也在找更加稳定的变现途径。如果能用其他业务来养活我们的内容，只做想做的片子，减少商单的比例，那自然是最好的一个结果。但是当前我们不能离开商业，不然我们就倒闭了。我们仍然需要尽可能在商业的基础之上输出优良的内容。那最后，我想留一个开放性的问题：从观众的角度来看，你是更偏向视频中间突然插入一段硬广，还是一个真正花心思围绕甲方产品产生的有趣创意的内容，对吧？你会更喜欢哪一种？所以这就是我们这期视频的全部内容了。如果你喜欢的话，也请务必点赞、投币、3连转发，发给你想做 UP 主的朋友们看一看，这会对我们有非常大的帮助，也会对他有些帮助。那么我们下次见。